第20天了，我住在上海市徐汇区湖南街道的某个居委里。我们小区最近有各种各样大大小小的团购，但是就缺一样东西。就封控20天，我觉得我作为一个单身女性，我的生理和心理都已经发生了一些奇妙的变化。方圆20米内有裸露小腿或者裸露臂膀的单身男子、适龄男子的话，我就会直勾勾的盯着他看，做核酸的时候看，站在阳台上看，领物资的时候也看。各位团长们，有没有团购小伙子的团？I'm a $1 million baby and a $1 billion bitch. Sophisticated lady, but my love is filthy rich. I'm never ever guilty, but I sure know how to sin. I'm a $1 billion bitch. A billion. Boy, I'm not a penny on the street, but you bet your luck is pretty great if you're with me. 这个东西其实不是我吃的，大家还记不记得我们小区其实我门口的树上有2只小松鼠，有一只小松鼠不幸的被野猫活捉捕杀，并且据说是吃掉了。与此同时，另外一只小松鼠在树上看着它的同伴被吃掉的时候，就一直在那边叫。所以为了我们小区的生物多样性，也为了保护这最后一只剩下的小松鼠，我今天做了一点吃的供奉给我们小区的猫猫大人们。刚小区里的大哥跟我说，猫现在可能在晒太阳，可能不会马上过来吃，但是放在那边的话，它中午肯定会来吃。啊，那边还有别人喂了猫的，都是贡品。其实我已经数不清过去10天里面我有收到多少官方发的物资，有很多蔬菜，有米，有油，还有一块腊肉。而且蔬菜每次发下来的那一箱子里面永远有很多洋葱，很多萝卜， which 都是我不吃的东西。大家都很关心我的冰箱啊，现在我冰箱里面的情况就是到达了我独居以来这么多年来最满的一个状态。现在有3颗卷心菜，2颗娃娃菜，5、6个番茄，3个土豆，2个青椒，5个黄瓜，还有4包蟹味菇，还有若干个小红薯，真的要在家里面吃1个月才能吃得完。我这边酒已经全部都喝完了，这里是昨天新买到的燕麦奶。这个东西鸡肉辣椒菜其实就是一个辣椒酱吧，然后里面会有点鸡肉。就是我前天给一个朋友，他吃不到水果，然后我帮他买到了水果，然后结果没有想到第2天他就给我送来了一家饭店的类似于食物包吧，里面有1大碗辣子鸡，还有1包辣酱，以及这个东西。我在想这是什么菜呢？10个煎好的荷包蛋。大家知道在物资匮乏的年代，香料或者说调味品就是一种奢侈品，也需要辣酱。然后我们再看一下冰冻区，最上面这个呢还是馄饨双档汤包，还有更多馄饨，以及这个是半成品的炸鸡。这里是2盒优质蛋白黑虎虾，这里是更多的优质蛋白牛排、三文鱼、鳕鱼、黑虎虾。这是我们小区里面团购的一些预制菜，就是半成品，想吃的话马上加热一下就可以吃。这里是更多的预制菜。我知道最近的新闻让大家看的心情都不是很愉快啊，所以今天想给大家推荐一些喜剧。如果现实让我们很不满意的话，我们可能就需要看一些开心的精神麻药，至少让自己保持一个好心情。今天推荐的这些喜剧剧集呢，都是我自己多年来的私藏，可能不是很有名，但是绝对好笑。第一部叫 Coupling， 中文叫冤家成双对，稍微有一点点土啊，但我个人感觉它的配置非常像英版的老友记。它是2000年开拍，一共有4季，每集大概30分钟左右。它比老友记的笑点更加的成人，更加的黄暴。Almost everything in that is about sex. Nipples? Why would you say nipples in an interview?
Because I've just put the idea in my head, haven't I? Now I've got a flashing sign in my brain saying, nipples, nipples, nipples. Right, why nipples? Why not thighs? Oh, great. 就是如果你像我这么低级趣味的话，你肯定会超爱 Coupling 这部剧。第二部也是英国的，叫做 Black Books 布莱克书店，也是同样千禧年开始播出的，一共只有3季，每季我记得是6集，不长，但是浓缩的都是精华。有些朋友们现在可能常用的一些表情包都是来自这个剧里面非常经典的人物。故事呢，在一个叫 Black Books 的书店展开，主人公当然就是这个书店的老板，他是一个特别厌世、讽刺、邋遢、烟酒不离手，然后又不怎么认真做生意的一个书店老板。Closed, everybody get out. What? Time to go home, come on. It's only 2:45. Yes, but it's my shop. Come on, go home, bye-bye. That's hardly fair. It's not fair at all. Get out, bye-bye. I expect better service for... We'll expect away. Get out, bye-bye. Come on, all you time-wasting bastards, back on the streets, come on. 主演和编剧叫 Dylan Moran， 也是我个人超喜欢的一个老喜剧人，他也会做 stand-up comedy， 如果感兴趣的话也可以搜他的脱口秀来看。他在19年的年底有来过上海做演出，我当时有去看现场。好，那前2部戏呢都是英式的幽默吧，下面我们来说一点美国的搞笑剧。第3部 Portlandia 波特兰蒂亚，它到目前为止应该有8季了，是2011年在美国播出的。这个戏的格式非常有意思，在波特兰这个城市里面，他们设定了一些固定的人物，但是这些人物呢基本上都是同一群人演的。反串也有奇怪的书店的老板，迂腐的但是很嬉皮的中产阶级，就这些人的共同点就是奇怪。 Hey, are you an art student? You're not answering because you're an art student. You just want to keep quiet and just sit there and sulk. Well, if you are an art student, come down to Shocking Art Supplies. Shocking Art Supply and Craft. You want to be radical? This is the radical store for you. We're talking about shock. We're talking about authenticity, rebellion, subversion. Urban. Urban. We've got everything here for your art school needs. Pre-smash TVs. Get a whole stack of TVs. You could pile a bunch of these and run static through it. So it's like... Mr. Gorbachev, tear down Venezuela. 主创呢是一男一女，你会觉得这个男的有一点眼熟，因为他之前也是 SNL 周六夜现场的一个卡司。女生呢，她之前是个音乐人。这2个人为什么会突然做一部这样的剧呢？是因为他们都是在波特兰这个城市出生的。波特兰这个城市在 Oregon 州，绿化很丰富，很嬉皮，城市不大，但是它有一个非常独特的 vibe 在里面。那这2个人就想把这种 vibe 用一种非常喜剧、非常搞笑的方式呈现出来。这个戏的幽默点可能不是很普世啊，但是我推荐给对美国社会稍微有一点点了解的人。你看这个的话肯定会很有感触。最后一个应该不是情景喜剧，它算是一个爱情轻喜剧，叫做 You Are the Worst。一共到现在播出了5季啊。这个故事发生在洛杉矶，男主呢是一个作家兼编剧，女主是一个 PR 兼经纪人，反正就是非常的洛杉矶，非常 LA 的一个组合。第1季的第1集呢，他们相遇在一个婚礼上，出了一大堆非常荒谬的搞笑的事情。之后的5季就是关于他们2个人的相爱相杀所展开。这2个人都有点渣，有一点浪。对爱呢，就是既渴望又害怕。这个剧的笑点呢，其实主要是由男主、女主，包括他们身边的这些朋友的生活方式和生活态度所展现出来的吧。整个剧氛围蛮轻松的，然后时不时又有一些非常成人的那种搞笑的场面。You want some company? No, I'm good. Yep, I'm good. You're the worst. 我虽然是不太爱看谈恋爱有关的剧啊，但是这一对荧幕 CP 我足足是磕了5年。最后的结局我就不跟大家剧透了，希望大家自己看。Ramen, what the fuck wrong with these bitches, man? 看委婉已经空掉了，他们应该是来吃过了，但是我还没有看到。
and that's